喺呢個急速發展嘅科技時代，人工智能正引領住全球嘅科技革命，改變生活。香港致力成為國際創新科技中心，尤其重視人工智能同數據科學嘅發展。港專推出應用人工智能高級文憑課程，培養具有電腦科學同 AI 工程原理基礎嘅專業人才。AI 技能培訓涵蓋人工智能領域嘅完整知識體系、深度學習、神經網絡、機器人、圖像處理、物聯網中嘅 AI 應用、沉浸式實踐體驗、大量嘅實驗室模塊同項目實踐。專業模組中約有40%面授時間用於動手實踐。學生將構建 AI 模型，處理真實數據集，並喺機器人同物聯網環境中進行 AI 測試同部署。業內 AI 專家授課，課程由嚟自海外同內地嘅資深 AI 專家聯合授課，分享專業嘅行業洞察同實踐經驗。知名學界夥伴、課程同香港中文大學數學人工智能中心共同設計，並會定期舉辦學術論壇、交流活動等。強大業界網絡，著名大型科技企業同策略性合作夥伴，包括阿里巴巴、天融信、深信服、永信智誠、龍島、Palo Alto Networks、中國聯通、中國移動，為學生提供交流、培訓、實習同參與行業項目嘅機會。立即把握機會，投身 AI 行業。